天雨低垂，日光被强光垂直切开，碎裂的金色发号在风中升起最后一丝青烟。大自然睁开了眼，它俯瞰着万物。Kate Kate Paragate Parasangate Bodhiswaha。冰川是他割裂大地的利刃，暴雪是他降临人间的烟尘。狂风吹散了虔诚的经幡，大自然啊转过身去如此残忍。它让万物枯萎，让生灵在黑夜里迷顿。可你看，那冰雪融化后的清泉，那又是它滋养草木的甘霖。雷霆万钧是它撕裂万物的咆哮，春回大地是它洗尽铅华的慈悲。看这场西藏风暴在天地间肆虐摧毁。旧的生命随风暴碎裂在泥土，新的灵魂在雨后绽放出深深的无悔。天地不仁，却与万物轮回，大风刮过才是最极致的慈悲。风暴过了，天空大开，那是胜利。